朋友们，最近有个数字很炸裂，人民币已经成了中东对华石油贸易第二大结算货币，占比达到41%。很多人一看这个数字，第一反应就是四个字：石油美元完蛋了。但我先给大家泼一盆冷水，41%当然是大事，而且是里程碑级别的大事。可它的含金量和很多人想的不同，不是同一回事。因为这41%主要说明的是一个现实：人民币在石油贸易的付款环节正在快速上桌，但它还没有说明另一件更关键的是，人民币已经拿到了石油定价权。那么这两者差别有多大？差不多就像这样，一个人可以在饭局上负责买单，但点什么菜、按什么价，谁来定规矩，未必是他说了算。朋友们，本期节目我们就要把这件事彻底拆开。第一，41%这个数字到底是怎么来的？然后第二，这轮人民币国际化突然提速，背后到底是谁在推？第三，也是最关键的，结算货币和定价货币到底差在哪儿？我们离真正的石油人民币还有多远？如果一句话先说结论，那就是人民币这次确实往前迈了一大步，但这一步更像是支付体系的突破，不是全球定价体系的改朝换代。而且说得更扎心一点，这一步不是美元体系自己稳稳当当的输给了人民币，而是美国亲手把很多人逼到了对面，那就是逼到了人民币这边。朋友们，接下来我们看看41%为什么重要。先看这条基于时间的曲线，2018年以前，中东对华原油贸易里的人民币结算占比几乎可以忽略不计，到了2020年才涨到2%到3%， 4年之后，也就是2024年，爬到12%到15%，到了现在2026年3月，直接冲到41%。你们会发现，前面那几年人民币走的还像是小步慢跑，后面这一段已经不是慢跑了，是突然踩油门了。尤其关键的是，不只是总量上去了，而是几个中东主要产油国开始集体转向。伊朗从2026年1月起，对华原油已经做到100%人民币结算。沙特在短时间内把占比从25%到30%推到现在的45%。伊拉克在放开人民币结算之后，占比也迅速突破60%。阿联酋、科威特也在跟进。朋友们，这说明了什么？这说明人民币在石油贸易里的角色已经不是象征性试水了，它开始从可以用进入越来越多人不得不用。注意这3个字特别重要，不得不，因为真正有意思的地方就在这里。很多人会把这个结果简单理解成中国布局成功，这话不能说错，但只说对了一半。更完整的说法应该是，中国这些年把路修出来了，但真正把人逼上这条路的，往往不是中国在前面挥旗子，而是美国在后面拿棍子，是美元把队友逼过来的。我得声明中国当然不是没干活， CIPS 跨境支付系统在接，数字货币桥在试，本币互换在铺，上海和重庆的油气交易中心也在推跨境人民币结算。以上所有这些东西都很重要，它们像什么？像修路，像架桥，像先把收费站和隧道打通，等等等等。没有这些基础设施，别人就算想绕开美元，也找不到一条能跑的路。但问题在于，路修好了，不等于车自然会开过来。真正让中东产油国突然加速切换的是美元体系这几年自己不断武器化。这件事我觉得至少有3层。第一层，美元不再只是货币，而变成了制裁工具。我们回想过去这几年，美国反复把金融体系当武器用，对不对？ SWIFT 本来应该是全球金融基础设施，结果被频繁拉进制裁名单，账户冻结、结算封锁，这一套动作里，伊朗就是最典型的例子。我记得在打贸易战之初，也就是2018年的时候当时国际上也包括中国自己也在讨论中国会不会被美国排除在 SWIFT 之外，当时大家都很紧张。前面说了，伊朗就是最典型的例子。那么对伊朗来说，问题已经不是喜不喜欢美元，而是美元系统根本不给你门票，门都锁死了，那他当然只能另找出口。
所以伊朗能做到对华原油100%人民币结算，根子上不是他突然拥抱人民币，他爱人民币，而是美元先把伊朗挡在了门外。而其他产油国看到这一幕，心里会立刻冒出一个问题：今天伊朗，明天是不是会轮到我？这个怀疑一旦种下去，美元体系最值钱的东西就开始松动了，那就是信任。美元真正厉害的地方，从来不只是强，而是让人觉得稳，让人觉得可预期。一旦大家开始觉得它随时能翻脸，那去美元化就不再是意识形态口号，而是风险管理。那么接下来，美国在中东的安全信誉没有以前那么值钱了。石油美元体系表面看是金融问题，往下挖其实是安全问题。过去中东产油国为什么愿意长期把美元当主要结算货币？因为那不只是拿美元做生意，更像是把货币、军事保护和地缘秩序绑成一整包服务。简单说就是我用你的货币，你罩着我的安全。但朋友们，我们回想一下看，过去这几年美国在中东的承诺越来越像什么？像一张过期的会员卡，嘴上说我还在，真的出事的时候，大家越来越怀疑他到底能不能稳住局面。中东国家也不傻呀，他们也会算账，对不对？如果美国的保护伞没有以前那么可靠，那我为什么还要100%继续交这笔货币保护费？安全信誉一旦打折，货币信誉也会跟着打折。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只盯着支付系统，却没有看到背后的地缘信用正在挪位。还有第三个层面，美国已经从中东的核心买家变成了能源市场上的竞争者，这层最容易被忽略，但我认为反而最扎心。以前美国是中东石油的大买家，是产油国的利益高度绑定者，但页岩油革命之后，美国自己的身份变了，它不只是安全提供者，也越来越像一个能源出口竞争者。这就出现了一个很微妙的变化，朋友们，中东产油国面对美国时，看到的是一个既想定规则，又可能跟自己抢市场的人；而面对中国的时候，看到的是中国是全球最大原油进口国，是稳定的最大买家，是持续的增量需求。一个是美国这边规则很多，制裁很多，很可能跟你抢饭碗；一个是中国这边只买不卖，重点是稳定接货，稳定付款。你们说产油国的天平会往哪边偏呢？所以人民币结算占比这次暴涨，表面上看是人民币国际化提速，深层上其实是美元体系的3个旧支柱同时在松动：金融中立性、安全可信度以及产油国的利益一致性。那我们现在讲到第3部分，大家先别激动啊，结算不等于定价，这是整个事件最关键的地方。41%很重要，但它首先是结算占比，不是定价占比。这2个词只差2个字，含义却差了一个时代。什么叫结算？就是最后付款的时候，你拿什么货币来交钱。什么是定价？就是这桶油值多少钱，是按谁的标尺算，是围着谁的市场转，是参考谁的期货盘来报。现在中东卖给中国的石油，很多情况下可以用人民币结算，但是一桶油多少钱，锚定的依然主要是国际美元标价体系。也就是说，账可以用人民币付，价格却往往还要先看美元怎么报。朋友们，这就是为什么我前面说了人民币现在更像是拿到了买单权，还没完全拿到出价权。而货币霸权真正的核心从来都不是买单权，是出价权。那么为什么美元这么强呢？不是因为全世界都喜欢拿着美元旅游，而是因为石油、黄金、粮食、大宗商品长期是按美元来标的。只要全球商品的价格锚还盯在美元上，美元的核心地位就还在那里。换句话说，定价权才是王座，结算权更像是踏上台阶。踏上台阶当然很重要，但离坐上那把椅子还差得很远。朋友们，看到这里，听到这里，我们中很多人肯定会问，为什么定价权这么难拿？很多人会问，那人民币既然结算都到了41%了，定价为什么不能顺势而上呢？远比支付工具难。支付工具你只要能用、能通、能清算、能到账，就有机会铺开。但朋友们，全世界的定价权要靠什么？
要靠三样硬的东西：第一，足够深、足够透明、足够全球化的金融市场；第二，足够强的交易中心和期货市场影响力；还有第三，足够稳定、足够长期的国际信任。我们接下来一个一个说吧。第一，那就是谁定价，谁就得有一个全世界都盯着看的市场。今天国际油价为什么先看布伦特 WTI？ 不是因为美国人嗓门大，而是因为人家的市场深度、参与者广度、金融工具完整度已经运行了很多年了，交易量大，流动性强，全球投资机构、贸易商、生产商都盯着它，它自然就成了价格猫。打个比喻，这就像菜市场门口那块电子屏，不是谁嗓门大谁写价，而是谁的摊位最大，客流最多，成交最活跃，大家才默认看它的报价。人民币如果要拿石油定价权，就必须让越来越多国家、越来越多贸易商、越来越多金融机构把上海原油期货当成真正在看、正在用、正能对冲风险的市场。这一步现在还在路上。第二点，定价权不只是交易问题，也是制度信任问题。国际货币不是靠喊口号喊出来的，你得让别人相信拿着你的货币进得来、出得去、用得顺，出了纠纷也有规则。说的直白点，别人不仅要愿意收人民币，还要愿意长期持有人民币资产，愿意把它当储备、当避险工具、当可持续配置的一部分。而这中间涉及的就是金融市场开放度、法治稳定性、资产池深度以及汇率预期这些慢功夫。这不是装个系统、签几份协议，明天就能解决的。那么第三，石油美元是半个世纪积累出来的，不会因为一个数字立刻翻桌。石油美元体系为什么稳？不是因为它最近2年表现最好，而是因为它已经把支付、融资、定价、储备、军事保护、盟友体系全串成一整套习惯。至于军事保护，这个可能从这段时间美国跟伊朗打仗可以看出来，美国的军事保护目前看来这个假象正在坍塌。全世界这么多年已经习惯了用美元谈石油，用美元做套保，用美元放储备，用美元抗风险，习惯本身就是一种力量。所以人民币现在还能在结算端切开一道口子，已经非常不容易了，朋友们。但要把这道口子继续扩大成定价体系，那不是短跑，是马拉松呀。那么朋友们，人民币国际化真正走到了哪一步了呢？如果把人民币国际化拆成几个层级，现在大概可以这么看。第一层，贸易结算货币，这层人民币已经取得非常实在的突破，尤其是在中国有巨大进口需求，对方又有去美元化动力的区域，推进速度会非常快。第二层，区域性储备货币，这一层人民币也在往前走，但还没有形成全面压倒性优势。越来越多国家愿意收、愿意用，不代表他们已经大规模愿意长期重仓持有。第三层，全球大宗商品定价猫，这一层人民币现在还谈不上真正坐稳。所以朋友们，最准确的说法不是石油人民币来了，而是石油人民币的前哨战已经打出了一个像样的战果。朋友们这不是泼冷水，这恰恰是把事情看清楚。因为只要你们搞明白结算和定价不是一回事，你们就会发现41%既不能轻看，也不能神化。轻看它是因为你看不到全球支付格局正在松动，神化它是因为你把阶段性突破错当成了体系性胜利。那么接下来真正要看的不是有没有新闻，而是3件硬事。未来人民币能不能从结算突破继续往定价突破走？我觉得至少要看3件事。第一，上海原油期货以及相关人民币计价工具能不能继续扩大真实国际影响力，不是只看有没有上线，而是要看全球主要贸易商和机构是不是真的拿它做参考、做套保、做大规模交易。第二，人民币资产本身的吸引力能不能继续增强？因为别人用人民币买完油之后，下步一定会问，这笔人民币我拿来干嘛？
如果能方便的投资、配置、保值，它就更像国际货币；如果只能短暂停留，那它更像一次交易工具。第三，美国会不会继续把美元武器化？这是最现实的一条。人民币国际化当然要靠中国自己修路、搭桥、做市场，但从现实推进速度来看，很多时候真正的加速器恰恰是美国自己在不停地透支美元信用。美国每多用一次制裁去替代规则，每多把一次金融体系变成武器，就等于多给去美元化阵营发一次宣传单。所以回到最开始那个问题，41%到底意味着什么？它意味着人民币国际化已经不再停留在口号层面，而是真正在中东石油贸易这个最敏感、最核心的领域里拿到了一个此前很难想象的位置。它也意味着美元体系不再像过去那样坚不可摧，不是因为人民币已经全面赢麻了，而是因为美国自己把原本最值钱的几样东西一点一点挥霍掉了。但它同时也意味着真正的硬仗现在才刚开始啊，朋友们。因为从结算到定价，从付款工具到价格猫，从区域突破到全球承认，中间隔着的不是一层窗户纸，而是一整套金融秩序。朋友们，美元花了半个世纪才把石油美元体系做实，人民币想走到那一步，靠的不可能是一场闪电战，而是一场持久战。不过啊，朋友们，所有持久战都得先有一个能被记住的起点，而今天这个41%，也许就是那个起点。现在这盘棋还远没到喊胜负的时候，但至少我们可以说，棋盘已经不是原来那张棋盘了。好的，朋友们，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各位，我们下期见。